这是黄油射手，这是大嘴花，如果他俩结合，你知道会发生什么吗？黄油大嘴花 No！这是豌豆射手，这是大嘴花，他俩又会擦出怎样的火花呢？大嘴豌豆射手，这是倭瓜，这是大嘴花，他们两个又会结合出什么新植物呢？倭瓜大嘴 Oh no！这是猫尾香蒲，这是大嘴花，他俩要是结合在一起，我都感觉害怕呀。猫尾大嘴花，哎呦我去！